大家好，我是成功国小的导览小尖兵尤丽轩。我今天要介绍的作品是 Niki 妮姬的作品《暴风雨》，而妮姬是谁呢？接下来就让我与大家分享吧。妮姬是在法国的巴黎出生的，她童年时长期被父亲性侵害，因此内心就有巨大的阴影，导致她精神崩溃。后来，她受到治疗师的鼓励，开始作画，作为一种治疗方式。1956年，她在瑞士举行她的第一场自然与艺术油画展览。她当时集合的作品通常以暴力为主题，例如枪和刀，这也似乎透露出了她心中的苦闷。《暴风雨》这幅画是 Niki 于1961年使用颜料、石膏、几何物件、木材等材料制作的。1961年，正是他以设计艺术闻名。设计艺术，简单来说，有分成4个步骤：第一，先在底部放上金属或是木头；第二，在上面放上颜料袋；第三，再用手石膏，简单来说就是灰色的泥所覆盖；第四，再进行最好玩的部分——设计，让颜料随机流动，形成一种美感，让作品都是独一无二的。这就是他抒发情绪的方法。设计对妮姬来说有重生的意义，仿佛每一次的设计都是一场没有受害者的战争。而作品中的玩具飞机以及玩具手枪也朝着目标向前冲。画作中的圣母像也有被涉及到，这也似乎表达着他对信仰的不满。我喜欢妮姬，但他不受拘束豪放的风格和一般的画家不一样，不是一笔一笔的乖乖画，而是照着自己的想法，很有自己的特色。妮姬也有女权艺术家的标签，作为一位20世纪初的女性艺术家，要在艺术的天地中闯出名声，其实不简单。而更难的是，她常执着男人们专属的手枪，用来设计油画以及雕塑。这强悍的战斗姿态和一般温柔甜美的女性社会角色完全相反，更让男人们觉得大逆不道。女生怎么跑来做男生做的事呢？我认为妮姬教导我们的就是勇敢的做自己，不要在意别人的眼光，用艺术展现自己的特色。我的导览到此结束，谢谢大家。